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娘，欢迎来到我的旅行日记。我再一次来到了奉化溪口古镇三里长街，这里人来人往，游客众多。这条街道呢，就是溪口古镇的三里长街，也是蒋氏父子从小生活的故乡。在这条街道，街道的右侧是布满了许多商铺，在这里可以吃到溪口特色的美食。我看了一下，卖的最多的美食就是千层饼，还有奉化一奶头。前方呢有一家有特色的摄影馆，前方围了一些游客。在这家摄影馆里面，有一位长相酷似蒋中正先生的特型演员，就是这位特型演员长得真的太像了。我带大家看一会儿。